啊，用一句过路语害我被淋了5公里啊！哈，叫风流果炖长草啊！我说去赶山的，要给我下雨了哦！啊，运涛说的过路语害我啊！哎呀，啊，用一句过路语害我被淋了5公里啊！哈。啊，运涛说到地点了啊，然后那边有货，有。阿运天天忽悠我上树，呢，这次你上了吧？哈，这颗呢是风流果树啊，上去打果子。这树上结的果实叫风流果，也叫石头果，这个很硬的啊。这样子长得它像啥？这个用来泡8+1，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。跟它下大雨一样，下冰雹了，危险呢！看这泼天的富贵，满地都是，哇！老哥来了，慢慢捡嘞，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。嘿嘿，哎呦，哎呦，这个不愧是石头果，这半袋都有个50斤啊，这怕是不止50斤哦，60、70斤都有。现在呢，又换一棵树了啊！老哥爬树了。这种植物在山里最讨厌的，看这尖尖的刺，很可怕的。山姜啊，啊，上次他们都叫我找，这一点点的，那里有一颗。呀，这是啥？国家2级保护啊，还是2种金线莲，鸟中人参啊。旁边这颗呢是虎舌红啊，也是国家2级。还发现了一小片的矮地茶，感冒用的。这个就是刚刚我说的很讨厌的这个刺，但是它这里长果嘞。这果好像他们是用做手串的那个是。哎呀，这边面挺多这种山螃蟹的洞，3、4个，5、6、7。刚刚呢搞了这一包啊，现在1人1包。这里的话大概有个45到50度的这个坡度，到车这里了。已经把它那个打包好，老哥那里1包啊！你们以为就结束了吗？才1点钟啊，还得继续干啊！这几块钱的东西是我不会最便宜的，遇到好东西了。北方人参，南方党参，还可以这个鸟，挺多果了。哇，遇到好货了，炖长草啊！10大毒药之一，紧邻了，紧邻了。这一颗有是有，不多啊，不值得搞哟。这颗呢有点啊，不清楚多不多，反正老哥他说的比较大个。看，在树上很危险啊，有多高？泼天的富贵开始来了，太吓人了！这果挺大的，这脚都软。
这树就那么大根，哦。一人一包啊！多久没有试过了？硬不硬这回？够硬了吧？我都软了，有狠了。去买回去硬一下。我已经出去了，老哥准备，我呢也回了。